我们今天的午餐是在一家红虾餐厅，意大利的红虾评鉴就好像是法国的米其林指南。这间餐厅的所在位置是在一间废弃的修道院里面，很酷哦。主菜是牛排，所以我们要配 Chianti 红葡萄酒。酒不错，我们买了一支回家孝敬爸妈。牛排看起来很棒，但是吃起来有点干，反而比较喜欢它的配菜酒，还有节瓜香肉的前菜。接下来我们要去 San Gimignano， 我们的领队 Ivan 说是一个他个人非常喜欢的地方，很期待哦。You should come。本节目由 Tricella 智能药盒赞助播出。